目前星落凝成堂的最新剧情是三片认识已经收齐，而且都爱上了叶檀，正要跟随叶檀避世隐居，但碰上了沉冤王后追杀。三片神石为了叶檀跟沉冤王后对抗，结果因为法力太低，压根没办法对抗沉冤王后。在千钧一发之际，叶檀为了三片神石自己迎上去跟沉冤王后对抗，结果就是叶檀被沉冤王后打得晕过去了。三片神石马上抱住叶檀，满眼担忧，为了救叶檀，他们决定合一复活少典友琴，对抗沉冤王后。在三片神石手拉手万念合一后，少典友琴终于复活了，但是蜡木没有情，文人却永远的消失了。少典友琴复活后，十重金身护身，法力无边，终于把沉冤王后打得落花流水。顶云为了王后不被少典友琴打死，自己挡住了少典友琴的攻击，最后顶云就这样领盒饭了。沉冤王后看到顶云领盒饭后悲痛欲绝，带着顶云回到沉冤，教唆厉王带兵攻打神族，但是厉王没有答应，而是下令拿下朝风和斥后营人员，择日问斩。而叶檀和少典友琴回到天界后，则是过起了甜甜蜜蜜的生活，但是这种甜蜜并不能维持多久，因为叶檀的出生早已注定了，他们是对立面的。其实叶檀和青葵的真实身份是地脉子之的花灵，姐妹俩不仅是人族皇后所生的双生姐妹，还是地脉子之的花灵。电视剧并没有隐瞒她俩的身世，第一集开头直接交代了，为后续的危机埋伏笔。在最新的这几集剧情也看到了，其实她们姐妹痛感相连，如果叶檀受伤的话，青葵也跟着受伤，这就因为她们是双生花。在最新的剧情，叶檀到天界上书囊学习，也讲到了地脉子之。地脉子之隐归虚力量而生，地脉子之一旦双生花盛开，便会吸食清浊之气，甚至还能够消除归虚的封印，释放混沌之力，带来灭世之灾。而少典友琴从一开始闭关千年，就是为了封印归虚的，要是知道叶檀能解开归虚的封印，不知道该如何选择。在原著里是这样描写的，四位帝君知道叶檀和青葵是双生花，能带来灭世之灾后，让少典友琴去找叶檀。玄商君安静凝视他，许久说，纵天毁地灭，四界不存，无知杀伐，永不像他。殿中一片寂静，他的声音中毫无杀气，一字一句清亮如银，所以倘若四帝不允，吾将叛离天界，另择道途。以他眼下修为，即使手握两片盘古斧碎片，也并不能与四界相抗。但若四位帝君寸步不让，迫他入穷途，无怨弃天命而从他。此时少典友琴已对叶檀情深意重，爱上了叶檀，但他也知道以叶檀和青葵的能力是完全不能跟四界抗衡的，一旦四界同时对他们姐妹出手，那么他们肯定非死即伤。而且少典友琴心系苍生，既想救姐妹俩，也不忍心四姐从此而毁灭。原著里为了救叶檀，也为了天下苍生，少典友琴最终用自己的肉身练就了一片盘古斧碎片，用三片盘古斧碎片封印了归虚，留下一片盘古斧供养地脉子之。如果没有盘古斧的供养，地脉子之将会枯萎甚至死亡，届时叶檀和青葵也会死亡。然而叶檀并不知道少典友琴为了他而选择用肉体练就盘古斧的事情，因为叶檀看到少典友琴的命星一直在天上挂着，以为少典友琴一直还在。但是他不知道的是，因为距离太遥远了，在人间要八年六个月以后才能看到少典友琴命星陨落。其实电视剧的名字星落凝成堂已经注定了悲剧结局，星落就是少典友琴的命星陨落了，虽然陨落了，但却一直在保护叶檀，也就是凝成堂了。